来，我们进到复习第3回，这边要考光啊，光非常的多，光非常的多。来，我们看复习第3回光的传播。来，第一个看一下，光不仅可以在真空中传播，亦可以在空气、水、玻璃中传播。那告诉你说啊，极光的传播是不需要介质的，它是非力学波。那它走直线又称之为光线。这边可以稍微看一下这些会出现的，有光走直线，所以会有影子，这个知道就好。还有第4个，针孔成像可以得到的像为导力。哎，为什么针孔成像的像会成导力？坏，为什么？谁知道为什么？没有钱，可是你可以得到一个钱买不到的东西，荣誉感。快点！哎呦，不是，为什么？折的时候。来，关键是这样。来，假设这边永兴老师前面刚好有一个洞，有个针孔在这个地方。来，注意哦，永兴老师的头会发光，假设好不好？不是灯笼鱼哦，也不是韩国语哦，会发光。没有开玩笑。来，发光，真仓也会啊，好不好？对，来开玩笑的哦。来，我发光哦，发光照射过去，哎，遇到前面这边会不会过去？不会过去，因为这边会怎样？挡住。所以呢，会有什么情形呢？他在画的时候呢，它会有一个洞，所以它光线会照下去。所以呢，我来画一下。用画的比较清楚。来，假设这是个蜡烛 ，This is a candle。来，这个蜡烛，来注意哦，它的光线在过来的时候过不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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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过不去。来，注意过去了 ，Go， 过去了，这样可以吗？它头光过去了。来这边呢，尾巴屁屁这边，来光过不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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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过去了。所以呢，它的光线是不是长这样？还没哦，我假设蜡烛的屁股也会发光，假设蜡烛的屁股也会发光，来过得去吗？过不去，过不去，过不去，过去了，所以蜡烛长这样，这样理解吗？所以呢，上面的光线会透过针孔照到下面，下面的光线会透过针孔照到上面，所以它上下颠倒。右边会透过针孔照到左边，左边会照到右边，所以会整个上下颠倒，左右相反，这样能理解？啊，来，所以这针孔成像，这个也几百年没考了，可是它就可能那种几百年没考，突然考一下。来，第4个光线的运用啊，这边稍微瞄一眼就好，没有很难。影子这个也是，那这个啊下面啊资优挑战，这个是我们可爱的半影区跟本影区，之后地科课会教你们，这个没什么，就是光的直径性而已。第6个，当指平啊第一原理障碍物的时候，它本影区要见小，这边看看就好了。本影区、半影区，到时候地科会教你。来，所以第1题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某人将发光的玩偶置在箱外，用一个孔来制作针孔，所以会得到上下颠倒、左右相反的实像，叫做实像。所以这题答案选什么？答案选上下颠倒、左右的实像。答案选 A， 有跟上吗？可哈。好的，来我们看一下光速。那伽利略的实验啊，2个人举灯笼，它是干嘛的？伽利略他其实做了很多的实验，只是比较尴尬，他做实验以后没有特别去论证这件事情。所以有一个人很有名，叫做牛顿。有没有听过牛顿？什么牛顿被苹果砸到以后，写出什么万有引力公式？我告诉你，绝对是唬烂的。他被砸到以后，花了8年，大概经过了8年才写那个东西。应该不是被砸了昏了8年才醒来吧？不是吧？对啊，对，后面你们会学到牛顿，他真的超级机车的，你会超讨厌他，对，超级讨厌他，因为你们之后会学到一个东西叫微积分，跟他有关联性。对，然后呢，牛顿那时候有说，我是站在巨人的肩膀看世界，有一个人启蒙了他 ，inspire 了他，谁？就是伽利略，看就是伽利略。那伽利略做了很多实验，他就是要测光速，他是在2座山上测那光速。之前国2老师有讲过吧？他就测光速，一开始哦，他是说这样子哦，这边有个灯笼，那边有个灯笼。那个人看到灯笼以后呢，灯笼的光我会打开吗？给你看，有光有没有？他看到以后，他也会打开他的光，然后去测他时间一半，这样来算，对吧？可是呢，当他打开的时候，他没多久也马上就开了，他发现那时间有够短暂，所以呢，他改用另外一种方式，叫他摆镜子。摆镜子就可以把人为的那个反射神经啊去做更好的规划，这样看啊，就它开的时候也几乎一样，开关，几乎就随时啊，根本没办法测啊，根本看不出来，所以测不出来。直到第2个菲佐啊是第1个在有限距离测出光速的，大概距离有8公里，然后他是用那个轮转在转，
轮盘在转。有兴趣的话，你可以去 Google 一下菲佐的实验，这还不错。来，第3个，后来科学家修正啊，那通常光速啊约是10的8次方公尺每秒，即为10的5次方公里每秒，每秒钟可以跑10万公里，大概可以跑地球几圈？7圈半，大概可以跑地球7圈半。所以你也可以知道一件事情，什么事情？地球的一圈啊，地球的圆周是多少？地球圆周是多少？圆周是多少？哎，圆周是4万公里，一个可以记一个吧？圆周是4万公里。啊，地球的半径嘞？这个礼拜一才有一个帅气的老师有教过你。半径嘞？地壳、地函、地核啊。哎，有上地壳吧？我问一下，没有上地壳的举手。很少吧？对啊，哎，绝大部分应该，哎，还是明明都没上，这有吧？那个来追一下，地球的半径是多少？6400公里啊！你可以用2排啊算个大概，差不多半径啊。111年才有考那个啊，地壳那块啊，要注意岩石圈啊。好了，那我们看第4个，来，光速随着介质不同，通常最快的是谁？真空 （space）， 真空，它会大于空气中，空气 （air）， 再大于什么？液态，再大于固态。它跟空气跟声音刚好反过来，声音希望越多东西帮忙传递能量越好，所以通常啊，像固体那个紧密程度越大的，传播的速度就会越快。可是空气啊，我们在传递光线的话，刚好是整个反过来，因为光速实在太快了，越少阻碍越好，看啊，越少东西不要挡我的路，可以吗？有这种概念，所以它这边速度是比较快的。来这边跟你科普一下。来，请问一下，真空跟空气，我们假设它速度差不多，约略叫做3乘以10的8次方公尺每秒，大约啦。那这叫做一个光速。来，那请问在水中的光速是多少？来，撒钱喽，有钱吗？最近好穷，来，等我，来，零钱，来50块。哎呦，不屑！来50块也是钱呢，来，快点，有奖征答。哎，每每看到50块就直接躺下来，我试试看，几把口，没有，来，哎，没有，拿错颜色了。哎，刚我拿错颜色，你们怎么？哦，手已经默默的自己举起来。好了，100块，好不好？不行啊，这样撒钱撒太多了。对，大概这2个月结算，我已经喷了快1万块了。对，就是在有奖征答这样。来，请问一下。在水中的光速大概是真的多快？来说，直接翻书搞这招。那你如果用 c 来做表示呢？光速的多少倍？嘿嘿，还在算比例。如果 c 的话。c 大概是多少的光速啦？多少倍的光速？所以它是2.25分之一，3分之2.25，所以大约是多少？有没有比较漂亮？3分之2.25，来啦，给你啦，给你啦，好不好？都已经在翻书了，好不好？对，谢谢啊，对啊，哎，你同学有帮助你啊，来，告诉你，这边3/4。4分之3c， 大概在水中的光速啊，只有4分之3c，大概0.75倍。水中的那如果在玻璃里头的波速又会更慢，大约是3分之2c 左右。好吧，这也是奖励你有认真读书，不然你还翻不到在哪嘞，对吧？一脸懵逼，那一大堆人还在翻后面，不会，我讲义故意的，好不好？哎，有问题的话，我故意都是问讲义上面没有，有时候会有啦，看我心情。所
所以在玻璃中啊，传递速度是最慢的，这没啥问题。好的，来我们看一下这边告诉你说啊，这边就帮我填一下，光在水中的空气约是空气中的几倍？3/4倍，帮我写。那玻璃中的约是2/3倍，写上去。好，第4个，来光线啊，从太阳传到地球约几秒？如果太阳像爆炸了，砰爆了，要多久才会传到地球？多久？500秒左右。对，如果太阳爆了，你还可以在那边翘着脚啊，玩个扑克牌啊，然后大概8分多钟的时候才看，Oh shit！ 对，太阳爆炸的话，所以基本上是这样，大概500秒左右传过来要500秒，所以你看到太阳是500秒前的太阳。那月球如果爆炸大概多久？1.33左右，1.33秒。啊，这2个爆炸对地球影响都很大了。基本上这2个都出问题的话，人类就 GG 了，直接 GG， 对啊，没啥问题。可是放心啊，有生之年看不到，对啊，虽然晚上我都担心了睡不着觉。OK， 来我们往翻，神经病。好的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边告诉你说啊，这个是光的反射。那这边啊，反射跟折射我要一起画，所以我就跟你讲，那叫界面。有没有看到？34，老师有帮你贴心画了一个叫界面。OK， 来，老师画在这边，贴心又帅气，真是的。反射考试会考，来看哦，这边啊，假设就是它的界面，我画在这边哦，这就是它的界面，噔噔噔噔，界面，我会连折射一起讨论哦。来，我们来看的时候呢，首先啊，我光线在照射的时候，照射下来，咻，照射下来，要找一个东西，真仓没有的东西，我开这支玩笑可以哈，发线，对，老师你真的很坏啊，发线。这个东西最重要。来，发线有什么特色？有头发不是？发线一定要垂直界面、垂直接触面、垂直。来，所以这个呢叫做入射光，入射光，入射的。啊，这边的话呢，它就会有所谓的入射角。注意哦，为什么要画发线这件事情很重要？因为很多人会以为你的反射折射啊是看什么东西？跟界面的夹角不对，是跟发线的夹角，所以这是你的发线，发线叫西塔入。所以这边呢、它就会反射过来咯，反射过来，咻，反射过来。所以啊，你的入射就会等于你的反射这件事情非常重要。西塔反，反射，反啦，反射，入射等于反射。全部的事件，你看到的东西全部都是反射。像举例来讲，我们可以看得到东西，其实很重要，也是反射。对，举例，譬如说，老师现在把所有的光线全部都关掉。请问你有没有办法看到帅气的永信老师？看不到，可以吗？因为永信老师会不会自己发光？不会，啊，所以你看不到我。什么？干嘛对着我笑？我不会发光，谢谢。怎样？段誉怎样？他会发光？没有帅哥，好，不是。然后这个时候呢，我们看一下、哦，这个时候如果老师是什么？老师拿出手电筒，不要这样，弟弟拿出手电筒。光明明就是从他这边拿出来的哦，拿出手电筒照在永兴老师帅气的脸庞上面。请问大家可不可以看到永兴老师？怎么看到鬼？怎么看到是没礼貌？会看到我帅气的脸庞？为什么？因为关键是光线照到我的脸以后呢，它会干嘛？会反射到你们的眼睛，所以我帅气的光线就会射到你们的眼睛里头。所以各位知道是怎样，就会看到我就长这样，而且要遵守反射定律。重点来了，如果永兴老师的脸是镜子，是平面的，完全全平的哦，那光线这样照射之后，那边的孩子看得到我、哦。对，可是因为老师的脸凹凸不平，废话，谁的脸不是凹凸不平的呀？凹凸不平，所以我的光线会到处射的到处都是，大家都可以看得到。干嘛啦？笑什么？所以包含像黑板这个也是哦，有没有？有光线照射以后，它会反射，都遵守反射定律。你只要看到东西，全部都是一样，入射角会等于你的反射角，这样能理解？可来，接下来呢，我要讲一个东西叫做折射，因为它们2个根本就是连在一块的东西，所以我一起讲，来告诉你折射
还有一个重点，除了要画出法线，反正我们不管反射折射，最重要的都是法线。第二个重点，我告诉你，你要把原来的光线做延伸去做比较，要把原来的光线延伸来做比较，这件事情非常重要，是跟原来光线做比较哦。那速度慢的是靠近法线还是远离法线？各位铁达尼号孩子们，对，沉默了，是靠近法线还是远离法线？再靠近，靠近啊！你这样想，我教你一件事情，来，有没有比赛过跑步？赛跑有没有跑过？有没有？有没有大家都在跑，对不对？来，如果今天你接棒，你是最后一棒，接棒，你接棒在这，终点在这儿。然后呢，接棒了，结果前面那个人他已经跑来这边了，你跑得赢吗？应该是跑不赢嘛，对不对？这个时候，当你接到棒子的时候，裁判突然宣布所有规则全部取消，你会怎么跑？耶嘿！直接他跑这边，也有这样的哦，对，直接切。所以如果你速度比较慢，你要干嘛？切西瓜，要跑最快的路径。所以呢，如果我们都是要照射到这个面，假设我们都要照射到这个面，你要怎样才能跑过来比较快？当然切西瓜，1、2、3，Go！ 嘿嘿，切西瓜成功，可以吗？所以速度比较慢的，当然会靠近法线；速度比较慢的，当然就要靠近法线，靠近法线。啊，你速度比较快的呢，没差，我可以走这一块，一样跟你同时抵达，比较快，它就会往外扩。然后还有一个重点，注意一下，我们要找折射角，要找哪里？一样要跟法线的夹角，也要跟法线夹角，法线叠加，有没有？所以这就是它什么东西？西塔折。有没有西塔慢的，比较慢的折射角？啊，这个就是比较快的折射角，有没有？西塔快，我写这边好了，西塔快，不然你会以为我在画这边哈，西塔快，一样都是跟法线的夹角哦，好不好？切西瓜。啊，那运动小心安全啊！老师之前国中的时候，曾经啊。跑到腿断上救护车，超浮夸，好不好？真的超浮夸，跑到腿断了，对，所以小心安全。真的跑到腿断啊，我脚这边整个出问题啊。我们时间很短，没空讲，好不好？来这边先写，惨惨的，而且很惨。那时候就是要回去上课的时候，那腿断了，然后撑着拐杖，然后我们教室在4楼，还没有电梯。所以我每天都爬上去，然后有同学很贴心、很好心说要背我，可是没办法，断在这个地方，断在骨盆跟那个脚这个地方，它是严重的脱臼，就是我的因为从小练田径的，结果它肌肉太强壮，把其中一块骨头从就是大腿骨这边直接就是从骨盆腔直接拉下来，对，直接拉下来，哇，这个对，所以我打开脚的时候看到我脚是整个变形的，对。盖起来没看到，很可怕，所以自己小心好不好？好了，写好了吗？好的，来我们来画一下格子好不好？来看一下这边反射定律，我看一下还有妹妹在写，等你们一下 ，Go。弟弟有画了吗？哦，好，很好。哎呦，不错，画的蛮漂亮。通常男生会画的比较丑。我们班男生画的都蛮好看的，对，可是长相比较丑。不，老师你真的是遭天谴，硬要一下。好的，来我们就往下看一下。可恶，来告诉你说第二个，来叫做反射定律。他说与障碍物的垂直的线叫法线。你看他把它排第一个，为什么排第一个？因为很重要，要先找法线，不管反射还是折射，先找法线。第二个射入的光线啊，它以箭头表示，啊反射过来也是一样。我们直接快速的砰砰砰，看到哪里呢？看到第5个，啊对不起，第6个入射线、反射线啊，它并在同一个平面上面，且入射角要等于，填一下格子，要等于，这个是第2的第6是等于，等于。好的，那我们继续往下看哦。光的反射，告诉你说，第一个，一组平行光一起射向
光滑平面啊，仍为平行光，称之为什么东西呢？平行反射。平行反射。有没有翻过去？平行反射。平行反射是这样的，很简单，就是一个平面，然后呢，大家光线都是平行的射、反射、平行的射、反射，大家都一样，射、反射。像镜面就是这样。另外一种呢，就像老师刚才讲的，如果它是凹凸不平的，叫做漫射，到处乱射。漫射，可漫射有没有遵守反射定律？依旧遵守反射定律，它凹凸不平。可是呢，它这样射来，你看1、2、3射，噗，有没有？射，噗，射，有没有？它可以到处乱射。可是重点是，它就是一样遵守反射定律，入射角等于反射角，大概简单画一下就好。考试不太爱考，可我还是留一下，以防突然考出来。好，第4个反射的实例，第一个没有光线状况下无法看见物体，老师刚才讲过了，没有光线照到我身上，没办法把我帅气的光芒反射给你们看。OK， 好，第2个他说啊，太阳光啊没有射入屋内，但是经过光线的反射，仍能看到屋内的物体。第3个镜子能将太阳光反射在墙上形成一个亮区，有没有调皮捣蛋拿那个镜子在那边乱照？还有人用手表。还有用光碟片这边照老师、照同学，有没有？有吧？调皮捣蛋玩过吧？有哈？不是那个很容易被发现，那个照到就直接看光从哪里来就知道是谁啦。有什么好玩的？智障会被骂，好不好？对 ，OK， 下面36，可能35页，那个不要照到眼睛哦，有机会眼睛会瞎掉，好不好？来，第1题，来右图啊，光线经有2次的反射，原本入射角叫60度，那 A 的角度为几度？来 ，Go， 超简单的，哎，这题连我阿嬷都会哦。遇到题目乖乖的写，乖乖的画，不要直接目测，好不好？虽然这题很简单，目测就有答案了。来试试看，多少？几度？30度。来这边简单，30度怎么看的？来，我射喽。光线干嘛啦？射光线，这边射光线。来注意哦，过来的时候它几度？60度。然后看清楚题目要问哪里哦，有时候题目很坏哦，它是问下面的那个角度。那通常我们是正常的话，就看它的那个入射跟反射。来60度，好的，这个时候过来了60度，来注意这个是30度，这30度应该没什么好讲的吧？因为这是一个三角形嘛 ，triangle， 所以这30度这边是60度，所以来注意这边又来喽，入射。现在这边入射角度几度？30度，这边是30度，所以根据你的反射定律，入射角要等于你的反射角，所以入射角30度，所以反射也是30度，就这样而已啊，超简单。可是有时候题目很坏，他就问这个夹角，有时候问这个夹角，所以要小心一下，题目到底要问哪里？30度，所以写完的时候要反复检查一下。然后还有直接在上面写，直接在题目上面写。那问一下，会考题那题本可不可以在上面写？当然可以啊，写好写满。可是作文的那个不能乱写哦，不能说我是哪一个国中叫什么名字，谢谢老师，不可以哦，那是作弊，不可以啊。可题本那个你可以写在上面没关系，虽然上面有编号，你就写在上面。那用自动笔，养成好习惯，在计算或写东西的时候用自动笔，不要用圆珠笔，不然到时候他们擦的乱七八糟，这个全部都是好吗？对，所以用自动笔养成好习惯，行。好的，来我们看第2题，这个自己算算啦，试试看入射角等于反射角，我已经给你角度了哈，这个可以试试看。这种特殊考题绝对不会出现，只是想说看你会不会哈，可以试试看，回去挑战看看。来，我们看一下这边平面镜成像，来平面镜成像来自于光的光线啊，经过平面镜反射以后入眼睛，所以人的眼睛啊会误以为光线从那里来，所以这叫做虚像。虚像通常是我们的眼睛把光线延伸以后，认为有一个东西在那边，实际上有没有？当然没有。OK， 好的，我们继续往下看一下第2个平面镜性质，它是正力虚像。第一个，像到镜子的距离会等于物体到镜的距离，等于。这很多恐怖片也都会用镜子当做一个玩法，有没有？贞子是从电视爬出来的，那个不准。
对啊，七夜怪谈那是从镜子，那是从电视爬出来的。对啊，我很想要看有没有真的爬出来，因为我家住在15楼，我想到他如果这样的话，我就把电视搬到那个窗边，他说啊，会不会掉下去？搞这招，对，老师你真的太坏心了。对，不是想看看呢，啊，再买一台电视，不是因为他那个是七夜怪谈，那你们大概没看过那一部，就是他那个贞子会从那个从一个井爬出来，然后从电视爬出来，然后就把人杀了。然后就算你把那个就是把那个插头拔掉，它依旧还是亮着的。哦，把它放回去哦，不要啦，我只要想看会不会受到重力影响啊。对啊，好，我就想看，有空再跟你讲抓鬼的事情，好不好？对，没有，对，有学生教我怎么样找鬼，然后要怎么抓鬼，可是我有试过，就是没看到啊。啊？哦，特斯拉有在说有可以找到鬼，他之前说好像疑似可以通灵，可是那个技术目前看起来是个未知。然后那个很多的文件被烧毁跟收起来，知道吗？特斯拉一挂掉以后 ，FBI 他们把他的很多的著作全部都收走了，包含很多武器可以制作武器的东西，他们都收走了，所以那个蛮糟糕的。后面再说啦。可是我试过要抓，后面等大一点再跟你讲，就是要抓。可是问题是我都遇不到啊，真可惜。不要跟我讲说老师不是、啊，我跟你讲，看过鬼的请举手。你不要跟我讲说在台上哦揍你哦，就没有嘛，就找不到啊。对啊，我没看到过。好啦，我们接下来看，来告等于来第二个来告诉你说啊，像的大小会等于物体的大小。跟第二的第一个是等于，要大于等于，然后像的大小会等于。所以举个例子，现在老师前面摆了1公尺的地方摆了一个很大面的镜子，所以永兴老师可以看到镜子里头有另外一个帅气的永兴老师，这没问题。这边有一个镜子1公尺，所以1公尺的镜子里头的1公尺处也会有一个永兴老师，这样可以吗？哇，你好帅啊！你也是，有没有这样 ？OK， 好，重来喽。注意，先注意一件事情，我距离镜子多近，镜子里头的像就会距离镜子多近，这有没有问题？来注意哦，我现在要本体哦。我往后退1公尺，会发生什么事情？那镜子里头我会这样，也会退1公尺，会不会贴着镜子？不要这样玩，会这样吗？就这个卡住，会不会这样？当然不会，它也会往后退1公尺。所以这个时候镜子的距离跟我的距离里头的距离是差多少？原本1公尺嘛，原本这样相距是，当我往后退了1公尺，变成2公尺的时候，这边也要往后退1公尺，会不会贴在上面？不会，它会贴这样变成2公尺，所以就是4公尺，这样能理解吗？那我问你哦。那如果我今天要自拍，觉得自己很帅，要自拍，那请问一下，在自拍的过程中，我对焦要对焦2公尺处还是4公尺处？我现在已经退后，距离镜子是2公尺了。我距离镜子是2公尺，然后镜子中的像对镜子来讲是2公尺，所以我相对相对像是4公尺。我要对焦是几公尺？是2公尺还是4公尺？觉得是2公尺的，请举手。觉得4公尺的，请举手。老师，我的是自动相机，它自己会对焦，请举手。大家可以，当然要对焦在哪里？当然对焦在4公尺处，因为我们会认为那边4公尺处有另外一个自己，你对焦就要4公尺的距离。如果你对焦2公尺，会发生什么事情？你知道吗？你可以把镜子拍得超清楚，上面的灰尘，上面灰尘会拍得超清楚，可是里头的像拍不拍得清楚？不会，就有点糊掉的概念。所以你对焦4公尺处，这样能理解吗？来，第二个问题哦，来问你哦，现在呢？弟弟站在镜前，看着帅气的永兴老师，他跟我一起站在镜前，有没有？哇，你好帅，我也好帅，这样看，2个都很自恋。来，重来喽！现在永兴老师背对镜子，开始奔跑，跑，远离镜子了。请问哦，弟弟看镜中的永兴老师的像是变大、变小还是不变？觉得变大的请举手，觉得变小的请举手，觉得不变的请举手。来，手放下，当然是不变呢、没有啊，老师你变小了、我看到镜子有变小，你才变小，你全家都变小了。你看，不是，老师什么奈米？哇，老师你变奈米科技不是？不要闹，听我讲一下，你看起来我的像变小了，对不对？可是实际上我们有没有变小？来，先记得一件事情，它镜子里头的像的大小跟物体的大小是
一样大的，这没有问题吧？对不对？我有多大只，那个像就会有多大只。重来喽，我背对镜子开始奔跑的过程中，请问我在边奔跑的过程中，我有没有本体自己在变小、变马里欧的状况？并没有。可是老师，我看到它就变小了，不对，那个是视角的问题。如果你没有透过镜子看，你转过来看，我跑远你的时候呢，远离你的时候，是不是我看起来好像真的变小了？实际上我有没有变小？没有，那是视角的关系。就像101，你看起来哇，我手还可以捏着101耶，101有没有那么小？并没有，那视角的关系。所以像的大小其实是没有变，那视角看起来变小，实际上我的像跟我的人有没有变小？都没有变小。考题有出现过哦，小心不要被骗哈。来这边注意一下，所以呢，告诉你说啊，像的大小呢，必等于物体的大小。第三个，像与物体必定左右相反，左右相反。这就为什么要复习啊，把你之前啊有漏洞的地方把它补起来。左右相反，这废话啊，上下有没有颠倒？没有啦。上下有没有颠倒？没有，上下不颠倒。上下颠倒多奇怪啊！我照着镜子，就镜子中的我在倒立，上下不颠倒。镜子好一阵子没有认真考这一块了。好的，那告诉你说啊，来第四个，站在镜前的自己，如果想要看到全身的像，有没有需要这么高的镜子？不需要。根据这个叫相似型啊，我们需要的只要一半就好。所以第四题只要身高的一半，一半。这个有需要我讲吗？应该不用啦，身高的一半。那我告诉你，考题不会认真考这一块，因为那要计算，会出事的。来，第一题，来看一下第一题。大雄的妈妈规定6点前到家，结果大雄回到家的时候，看到镜子中的像叫做5点45分，以为没事了，结果挨骂了。原因是什么？妈妈疯了。答案选 B， 不是，怎么会？答案选什么？答案选 C 啊，6点15分。那我告诉你，学校老师会怎么教？学校老师有这种教法，就说来啊，你看这镜子哦。这是钟哦，然后呢，告诉你5点45哦，5点45哦，所以反过来怎么看？很简单哦，实际上是这样，怎样？6点15哦，有没有？我跟你讲，你们学校是这样教的，请举手。把图出去斩了，来手放下，这样子画会出问题啊！我教你怎么快速看，对吧？我教你直接用12点去扣就好了。12点00去减掉5点45，来这边把进位弄掉15，所以这边剩下11减掉5就叫6点15分，直接看不是比较快？有吧？学校老师应该觉得他不会这样教吧？学校老师是这样教的，请举手。学校老师不是这样教的，请举手。学校老师根本没有教的，请举手。好，手放下，这边大概让你知道一下。那这种题目应该是不，可是听我讲，这种题目理论上不太会考，可是因为很简单，所以它这个也没有考计算，所以很好处理，好吗？那告诉你，如果会考这样的话，就是跟你讲说啊，你就要画这样，画这样，就这样。他说没有考计算啊，就这样。好，所以这基本的一定要会。好，那你翻过来。来36的第2题，来试试看。他说啊，在平面坐标上面，观察者在位置11跟到21的位置，他看平面镜。那告诉你说，请问从反射中可以看到哪一个像？来试试看第2题。对，镜子啊。人的眼睛在哪儿？人的眼睛告诉你在20，在古堡这边2002，对不起02。来，这一题怎么样快速的画出来呢？来，我告诉你，很简单，有2种做法。一种做法就是把甲、乙、丙对称画过来，甲、乙、丙丁把它画出来，可以。另外一种作弊更偷懒的方式，直接把眼睛画到镜中。刚刚我们是要看镜中的世界，看镜中的世界，我们也可以反过来说，镜中的眼睛看到现实的世界是如何，对吧？像老师刚才讲，老师距离镜子，镜子距离老师，有没有？镜子的距离，
所以我看镜中的像跟镜中的我看现实世界的我，应该是长得一样的吧？对吧？所以可以对照，所以我也可以把眼睛画到这边来，把眼睛画在这边，叫什么东西？零零的地方。来，帮我把眼睛画到零零的地方 ，Go。然后呢，再把光线这样延伸画出去 ，Go。来，等一下我会一个一下去查，画出来。所以你可以看到范围，可以看到哪一个？可以看到哪一个 ？Go。用尺画。可以看到谁？很明显看到谁？看到丙吧？妹妹这样可以吗？建议是直接从这边画啦，这边画也是一样，不然就把它点画成，不然你这样反射有时候会画反，有时候会画错，有机会画错。你直接把眼睛画到零零的地方，然后你看光线是不是这样画过来，就可以看到了。可好像有点偏哈，它应该是这样，应该会比较开一点啦。哎，你们画的那个很偏哎，你们要有人画的就直接画到丙，丙是在这边哦。丙在这边啊，我有人看到有人直接画一条，直接这样贯穿，然后直接到丙哦，不是哦，他是看到那个范围有到丙。OK， 我再看一下哈，弟弟很好，弟弟很好，我看一下，弟弟你画的有点歪，对你为什么没有对到边呢？镜子的边边，有很好，可，我瞄一眼哈，弟弟啊，你要画到哪里去？你在乱画了。来，零零这边，从零零这边画。对啊，你有尺吗？什么？你无尺？好，我知道。OK， 老师你真的会照定。画到这边会比较好啦。你这样子画反射当然也可以，可是画错的几率比较高，对吧？我看一下哈，来弟弟，每一只我都要照顾到。弟弟呀、你要画那个范围，用尺，use your ruler， 有吧？这一题我要确定一下，弟弟很好。弟弟很好，我看不到妹妹，等下看过去，很好。弟弟，你在乱画，快点，从这边来借我，他从这边怎么样？你也无耻，好。这样画，叫做丙，有没有？眼睛的距离，眼睛的距离，这样画过来，好不好？来，谢谢弟弟。哦，掉。我看一下，因为这题很重要，我要一题一题看你们。弟弟很好啊，再延伸，再画多一点，感觉好像光线断了。好，很好，很好。等等等等，我来看。好，弟弟很好，很棒。好，来行，我瞄一眼。好，很好。哦，弟弟这样画也是可以的。画两条也可以。哦，短玉，来我看这边，我看一下，妹妹很好，画一张，很好，这应该没问题。来，我看一眼，有很多人还在乱画，然后一大堆人无尺。要带尺啊，尺这个很重要。哦，妹妹画的很漂亮，妹妹你在画什么？妹妹你画错，你们两个画错了，的这个距离我刚好处理不了。我看一下妹妹，你救她一下，我看一下妹妹有没有画对。妹妹，你这样画也是可以啦，可是建议就是从零零这样画过去会比较好看，零零画过去会比较好看。借我一下，我看一下，刚有个妹妹画的很漂亮。妹妹借我一下好吗？谢谢，谢谢。来，U 来看一下，长这样子，画这样子，懂？从这边这样射过去，有没有发现跟你画的不太一样？他画的跟我一样啊，你画的，看到没有？长这样，懂？要这样画哦，他就可以看到范围在哪里。你看，我就知道很多人这个地方不太会画，所以我以防万一还是下来看你一下。妹妹，那个要改一下，从这边零零这样画上去会比较好，不然就要把甲画过去。可，这边我刚才看过了。好，所以这题很重要，这题会看到谁？看到的是丙，没问题。所以第二题答案选 C， 答案选 C。来，我们看一下第三题，这个就试试看啦，这很简单，它就对称了嘛，往上就往上嘛，所以 S 到 P 啊 ，S 到 P 你也画一下 S 到 P， 答案选 C， 答案选 C， 很简单，它上面也给你答案了，就答案选 C。来，我跟你讲，凹凸面镜的使用啊，已经几百年没考了，108年考了一题，可这个啊也没有很难。来，凹凸面镜的使用，讲完这个我们就下课休息了。要2点半了。
然后下礼拜我先预告一下，下礼拜我要考透镜的填充，透镜的填充我要考物体在哪里，光在哪里，它成像会在哪里？对。对，我要考那个，好不好啊？不然你不背书的话，神都救不了你。OK， 来，我们来看这边啊，来考试的时候，来这边看一下透面镜，它有个特色，面镜这边不太爱考，可是他记得一件事情，我们有分啊，凹面镜、凹面镜跟凸面镜，等我一下，凹面跟凸面。然后要跟你讨论一件事情，就是其实凹面镜的成像性质跟凸透镜超像，跟凸透超像。VS 凸透，来这边的话呢 ，VS 什么东西呢？这个叫做凹透。来，这两个上面都是干嘛呢？都是聚光，只是呢，凹面跟凸面它是以反射为主，面镜是反射为主，透镜是折射为主。一样的都是，它们都是什么东西？聚光的，这边都聚光系列。那凹透呢？散光系列。聚光跟散光。来，那凹面镜这边画一下。来，它是有可逆性的。如果是平行光，考试爱考的是考平行光入射。平行光入射的话呢，它会反射到一个特别的点上面，那个点叫做 focus， 叫做焦点。That's right， 反射过来就会在这个地方，反射过来以后会在焦点的地方，在焦点的地方，这叫做 F。F， 我就直接画一个红点了。然后呢，它相对的，如果是反过来，因为光线的途径啊，它有可逆性。如果我是反过来的哦，来注意哦，我是反过来的。如果我这边啊是一个灯，它光线在照射的时候呢，它也会干嘛？它也会平行的射出来。你看射的时候，它会平行射出。刚刚平行射入汇聚焦点，现在射出去的时候，它会平行的射出。所以很多东西啊，我们都是这样射出去的。像举例来讲，车灯、车头灯，它都是这样。还有我们聚光灯，它都是把光线啊聚光出去。像这个，你看上面这边也是一样。这边有没有很明显啊？没有很明显。它通常会做成类似像凹面镜这样子，凹面镜这样子，然后呢把它照射下来，平行照出来，可以发射、射入跟射出。然后呢，凸面镜呢，它是把它散光掉的，它可以增加你的看到的面积。像这个哪里很多啊？哪里很多？路上的反光镜嘛，反光镜。那你思考一件事情哦，路上的反光镜，还有在 Seven 全家那边也会有反光镜，有没有注意到？啊，为什么要放那个东西？怕顾客相撞，否定。我告诉你，通常店员可以直接用眼睛看，就看你有没有在偷东西啦。对，所以是这样用的。然后呢，我告诉你，思考一件事情，你要在这个面镜上面要看到这么多的像，所以那个像，请问是要放大的还是缩小的？缩小的，对。所以这边啊会成正例的缩小虚像，正小虚，不管是凹透镜还是凸面镜啊，都是正小虚。那可是啊，我这个凸透镜呢，成像就多了，有没有？凸透镜跟凹面镜它成像就会非常多，我们下礼拜会再讨论它。那我们试试看最后一题，第一题。来，太阳能是一种再生能源，这个反射入射线等于反射线，直接看一下谁是法线 ，LE， 所以答案选什么？答案选 A， 可。好，没问题，我们今天上这边下课休息。谢老师啊，好，还有一个第二题没有讲。
这边写一下焦点好了吧？37页的那个第2个，太阳光入射到太阳伞的铝箔反射后汇聚在焦点处。帮我再补一个第2题，焦点处。37页的第2个焦点处，它藏在上面。Focus。OK。来，还有没有问题要问？没有，没有，我们就上这边下课休息。到联络部吧。